个锯片先往上面，上面有个缝的，你就把它插进去，然后就对准这个往下压一点，把它压到里面去，把它压到位。记住这个齿是要逆时针的，不要撞反了，逆时针的。装好之后，再把这个夹柄插进去，就把这个螺母拉进去锁紧。